如果天真率真可以一世不變，求能夠去到永遠，哪怕再膚淺。人如果親手捉緊空氣中流動的人，點溫暖？盼你會去到我身邊。每個星宿有你多好擁抱，而不需擔心這情浮與那些苦惱，能無條件的喜歡跟愛慕，能同一起翩翩起舞，這空想盼你一天知道，而我怕我似隔離的偏遠小孤島，真是也捉不到。忘掉不走，難道世界